哇，好美呀、啊！亲爱的，我在这儿呢。哇，好美呀、啊！对了，亲爱的，累了吧？我背你吧。不要，人家可以自己走。那怎么行？万一脚肿了，我会心疼的。来，上来吧。好吧。亲爱的，你真好。我重吗？不重，你轻得像个羽毛一样。你看，啊，你流了好多汗，是不是很累？不累。那你为什么不背着我了呢？因为背着你，就看不到你的脸了。幸福的，山楂树好美啊！慢点跑，啊，时间过得太快了，一晃十年了。那时候约会的场景，好像还在眼前一样。哇，这里好美呀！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是黑旋风啊！老公，我累了，你背我吧。没长脚啊，自己走呗。我脚不肿了吗？你是光脚肿了吗？你啥意思啊？啊，你嫌我胖啊？没有没有没有，你消气儿去。那你背我，我的妈！哎呦我炸了！老公。老公，我重吗？你不重，是地球引力太大了。媳妇儿 啊，我上那边缓缓啊。老公，我想起来了，十年前我们就是在这里约会的，想想当时，好浪漫啊！啊！好胃口，妈，山楂树，别去呀，那玩意儿越吃越开胃。哎呦我的妈，太想回到十年前了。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。亲爱的，给我拍张照片好吗？好啊好啊，你摆个 pose 吧。萌萌哒。萌萌哒，萌萌哒！哇，快看，好美啊！我就说这里好美呀、啊！不，我是说，你好美。亲爱的，如果有一天我变老了，你还会这样爱我吗？会，我变丑了呢。会，我变胖了。别说这个，只要你管住嘴，这事儿不会发生。亲爱的，你渴了吧？我给你拿瓶饮料。来，我帮你打开。呀呀，怎么这么不小心？把血吸出来就不会感染了。哦，对了，有卖创可贴的，我去买给你。我拿着吧。我好幸福啊！我是一只小鸟，怎么吃却吃也吃不饱。媳妇儿，你干啥呢？哎呀，我想照一张全身的，可是咋照它也框不进去，这破手机太小了。媳妇儿，你就是拿拍子照，它也框不进去呀。你想照全身，你得用广角镜头。啥意思啊？啊，嫌我胖啊？没有。你不是胖，是自拍杆太短了。算了，咱不用这个照了。哎，用你那个相机照，
别忘了给我照张全身的啊！来，行行，你就在这干杵子，摆个 pose 啊 ！pose 啊 ，pose， 肥牛望月来一张，烧鸡独立来一张，白鹤烤翅来一张。停，媳妇儿，咱能不能拍张有点女人味儿的？女人味儿的，你早说呀！水煮美人鱼来一张。别动，别动，这个姿势太好了啊！预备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。开饭啦！开饭了，饭呢？哎，饭呢？老公，饭在哪儿呢？逗你玩呢，走。我跟你说多少遍了啊？不要拿吃饭跟我开玩笑。好好好，媳妇儿，你别碰我。媳妇儿，你别碰我。你看你咋这么愿意生气呢？哼，哎，给你吧。啥呀啊，这是啥呀，你用点水你就想摆平我呀啊，给你，我跟你说你现在就是不爱我了，十年前我想要什么来什么，想吃什么马上会出现在我的面前啊。老公你好浪漫呐、啊！啊，老公我爱死你了，喜欢吗、嗯、我给你打开、嗯、呀呀，你怎么那么不小心呢？快把手给我，我把你吸出来啊！哎，这，嗯，哎哎哎哎，你有病啊！你喊什么？我喊怎么了？好啊你！我记得十年前你说过，不会嫌我老，不会嫌我丑。不会嫌我胖，会爱我一辈子的。我是说过。那我吸一点血怎么了？我不是血糖高，怕齁着你吗？十年了，你的脸走形了，身材走形了。但是你在我心里永远没走心，你总喜欢在我背着你的时候问我重吗，能不重吗，因为我背着的是我的整个世界，重死了。老公